来喽，大海有退潮了，带大家铁们一起去赶海喽，走！哇塞，来喽！你瞅瞅这个鱼，你给我躲猫猫的啊！龙尾鱼，收它，全是肉。哇塞，发现这么大的一个八爪鱼啊！我的个天哪，得有个1斤半吧！哇塞，哎呀，我的妈了，这大吸盘好大呀！收它！哇塞，又来个小虎头蟹，正在表演卧沙呢。让他给你们表演一个，你看这速度快不快？别握了，跟我回家吧。收它啊！发现一个海螺正在吸在这个柱子上边。哎呦我去，你吸的还挺紧吧？哇塞，熬呀这个肉好大，快看，收它！细心的小朋友发现这是一只螃蟹啊，过来看看它有多大。哇塞，是一只梭子蟹，你咋不动弹呢啊？是不是正在睡觉呀？收它，点个红心，加上。